别眨眼，一架 FA-18大黄蜂战机准备在极端天气中硬核着陆，然而在最后一秒严重脱靶，随着战机在云雾之间消失。工作人员再次整理甲板上的舰载机，约10个2分半后，飞行员绕航母飞行了一圈，再度尝试降落。在这种极端天气下，能见度不到20米。刚进入云层，飞行员就通过无线电呼叫着陆信号官 ，LSO 立刻提醒飞行员打开着陆灯。不一会，雨雾中隐隐约约亮起灯光。LSO 捕捉到战机位置后，开始密切引导。在最后的几秒钟 ，LSO 果断喊话，要求飞行员加力。飞行员手中油门杆一推到底，发动机咆哮着释放最大推力。战机急速落地的瞬间，尾部喷出大片水花，雨幕阻挡了视线，战机消失在甲板尽头。甲板上的 LSO 团队则心都提到了嗓子眼，纷纷向后张望。随着舰载喇叭一声清脆的捕获呼叫，他们终于松了口气。原来大黄蜂险之又险地跳过前3根拦阻索，最后勉强勾住了第4根。LSO 记录员迅速在表格中写下飞机的 ID， 评估降落表现，起步偏高，左飘过多，纠正时又下降过低，才导致如此惊险的剪尾巴着陆。所以说，你可以骂美国佬太坏，但不可骂他太菜，他们的技术还是可以的。经常开舰载机的应该非常了解，在如此恶劣的极端天气下，航母甲板起降堪称一项地狱模式挑战。飞行员虽有仪表着陆系统辅助，但在狂风暴雨中，航母移动不停，甲板随波摇晃，再加上猛烈的侧风干扰，战机的飞行路径更像在跳踢踏舞。降落时稍有疏忽，轻则飞机刮伤，重则机毁人亡。此时，在航母甲板上停满了密密麻麻的飞机，尽管此时狂风暴雨，甲板上的机务人员依然有条不紊地忙碌着。另一边，甲板上的 LSO 团队则不断呼叫，试图搜索其他飞机。经常开舰载机的都知道，遇上这种恶劣的极端天气，不仅要胆大心细，最重要的还要有过硬的技术。因此，舰载机飞行员是世界上公认的高危职业之一，被称为刀尖上的舞者。5个2分半后，雨势稍弱，一架E-2鹰眼预警机找到航母所在位置，开始准备降落。2名飞行员不慌不乱，调整参数，操作操控杆，控制飞机飞行姿态，从而保证飞机的航线不会发生严重偏移。飞行一段距离后，开始接近航母。飞行员随即开启雨刷器，随着雨刷器来回摆动，飞行员眼前的视线有所改善。随着越来越靠近航母，飞行员的调整越发频繁，确保飞机时刻保持在预定的航线，并快速地接近航母甲板。飞行一段距离后，E-2轻触甲板，稳稳落地，堪称教科书般的降落。